Hello， 大家好，我是 Lisa 讲。各位有没有想过啊，在这个世界上有这么多种语言，不同国家啊、不同种族之间要沟通啊，总是因为这个语言的问题，经常难以达成共识。而且呢，各个文化族群呢，有他们个别不同的生活习惯，因此所传承下来的语言，也往往包含着呢其他国家或是种族啊所不能了解的含义啊。如果我告诉你们，在好几万年前，人类只用一种共同的语言，而且团结合作，沟通无障碍无国界的话，你们会不会很羡慕啊？今天这一节呢，我们就来讲讲啊，记录在圣经上面的一个故事，就是巴别塔的故事。后世的人利用耶和华的名号创造了宗教，尤其是基督教。基督教里面呢，把信奉主的人称作为羊群呢，他们的真正目的是不是想要把人民呢都变成祭坛上的羔羊啊？我们透过圣经来了解一下，圣经上记载耶和华用什么样的方式迫害人类，使得人类语言不通，而且四处分散。幸亏有了网络加上 Google， 否则啊，实在没办法知道啊，其他国家、其他地区的人、在想什么、做什么和流行什么呢？接下来我们进入 Bible Study 的时间，就是读一下圣经了。没办法啊，因为这是圣经的故事，我们呢还是不要背离原著啊，看看在圣经的原著里是怎么描述巴别塔的。关于巴别塔的故事呢，融合了神秘学还有历史，在后世有相当多的学者对它做研究。首先来看看在圣经创世纪第十一章里面，第十一章第一节到第九节是这么叙述巴别塔的。那时天下人的口音言语都是一样，他们往东边迁移的时候，在示拿遇见一片平原，就住在那里。他们彼此商量说，来吧，我们要做砖，把砖烧透。他们就拿砖当石头，又拿石漆当灰泥。然后他们说，来吧，我们要建造一座城和一座塔，塔顶通天，为了要传扬我们的名，免得我们分散在整个地球上。不过耶和华降临，要看看世人所建造的城和塔。耶和华说，看，他们成为一样的人民，都是一样的言语，如今既做此事，以后他们所要做的事儿就没有办不到的。来吧，我们下去变乱他们的口音，使他们的言语彼此不通。于是耶和华使他们从那里分散在整个地球上，他们就停工了，不造那城了。因为耶和华在那里变乱天下人的言语，使众人分散在全个地球上，所以那个城名叫做巴别。好了， Bible Study 念完了，我们用更白话的方式呢来跟大家解释一下哦。好，这个故事到底是什么意思啊？首先来看看巴别啊，说真的，不是我要帮文森佐宣传，因为宋仲基很帅哦，虽然这也是其中之一啊。在影集里的黑心企业集团正好也取名叫巴别，用不法手段赚来的黑心钱啊，正要盖一座巴别塔，贿赂政商权贵，好巩固他们的暗黑势力。剧中宋仲基饰演的黑手党顾问律师啊，专职收拾这些人渣败类，发人省思又大快人心，建议大家有空可以去追一下剧哦。言归正传，在公元前1830年左右，当时的巴比伦啊，是一座令人心神向往的古城，非常非常的繁荣。巴别塔位于巴比伦幼发拉底河和底格里斯河的交汇处，大家应该在历史上都有读过吧，就是非常有名的两河流域。巴别这个词是从英文再翻译过来的，它原本的语言呢是古希伯来语。在古希伯来语里呢，巴别的意思是混乱、使变乱，或是混乱吵杂的意思。所以呢，巴比伦城呢也有把它解释为混乱和动荡的象征啊。换言之，可以使人间陷入混乱和动荡不安。我们配合一些神话当中的历史啊，可以追溯到呢建造挪亚方舟的挪亚。挪亚一生呢一共活了950岁。大洪水过后之后呢，挪亚的三个儿子闪、韩还有亚佛都生养了许多的后代。但是这个时候他们说的依然是同一种语言啊，还是沟通非常方便的。随着人口不断的增加啊，他们就渐渐的往东迁移。他们在一个叫做示拿的地方发现了一片平原，就决定在那儿住了下来。
过了一段时间，示拿地的人也渐渐的越来越多，他们就打算建一座城市和一个塔，塔要建的雄伟气派，塔顶还要直通云霄。这么做是因为怕自己的子孙流散到各处啊，失去了联络，大家住在一块才互相照顾得到。所以他们就开始动手啊，自己烧砖啊、和泥啊，准备用来建座城堡和这个高塔。但是呢，这上帝耶和华看到了人类所建筑的城堡和塔，他就讲说：看呐，他们成为一样的人啦，用的是同样的语言，他们现在能团结合作，成功的建造这些城和塔，以后他们还不知道要做出什么样的事来呢？不行不行，我得下去啊，把他们的语言搞乱，使他们彼此听不懂对方在讲话，这样子无法沟通啊，就不能够在一起做事了。于是耶和华就下凡来变乱了他们的语言，并且把他们分散到世界各地去，因此这座城就取名叫巴别城。表面上看起来是因为上帝担心人类因为过度的自由啊而恣意妄为，后代这些宗教信徒啊自圆其说啊，把上帝耶和华的行为解释为耶和华把语言变得多样性。站在现实的角度来看，人类语言的多样化正是造成了沟通上的冲突还有无法合作的最大原因。另外一方面，上帝也认为通天的巴别塔正是人类对上帝的宣战，对上帝不敬，这个部分也实在让人难以理解啊！四处宣扬说是爱世人的神啊，怎么会有神如此的心胸狭隘呢？照这样看起来，地球上人类社会的阶级制度和这些宗教有密切的关联，在这几千年来阻碍着人类的进步与繁荣哦。关于巴别塔的故事啊，其实还有另外一段呢更为深奥和神秘的说法，那正是呢巴别塔只是个隐喻，刻意把它比喻成了一座塔，一个建筑，其实是为了要混淆视听，刻意不要让人们去知道真正的巴别塔里面的神秘之事。再加上圣经本身呢本来就七拼八凑，前后矛盾，被后代人添加了很多东西。当然我们从考古的角度来看呢，德国人在19世纪末期呢发现了巴比伦城的这个塔，那是因为呢在古代啊这个世界上到处都有塔，塔的英文就叫 obelisk， 中文翻译成呢方尖碑或是塔。不瞒各位说啊，像这样的纪念碑呢并没有什么设计感可言啊，就是一根黑黑的很大根啊，了不起呢上面刻个图腾啊或是刻个符号，一柱擎天的高柱，有的塔顶还稍微做略微增大的造型。基本上在古代几乎所有的高塔就是个典型符号学上的阳具符号啊，从古至今男性主导社会相当普遍，所以利用这阳具的符号来作为一个政治标记。 Obelisk 在古埃及对于尖塔的解释呢，原来的意思是指邪神的阳具啊，也是历代文明啊都有用到的，从古埃及啊到近代的巴黎、华盛顿啊、南美啊都有像这类的建筑物啊。树立的阳具啊，正是男性能力的表现，在父权社会中普遍的用来展示权力。圣经的巴别塔啊，可以把它当成是一种隐喻。所以真正的巴别塔到底是什么呢？在这里埋一个伏笔，下次再告诉你们咯。我是丽莎讲，不要忘记了看完影片按赞分享，顺手做功德啊。